嘉賓，請以最熱烈嘅掌聲歡迎汪明荃小姐。密密斟長咖啡，願意斟到瀉，用美酒換咖啡，又會興奮些。一杯飲過再一杯，好傾美言嘢。迷人聽 Lady， 我心跳加速因你起。迷人聽 Lady， 誰願意細細讀情詩？我要及時，逐個融入中國人，如血炮抵抗敵人。我萬眾一心，哪懼怕艱辛，衝開黑暗。多謝，後會有期。